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nna。 马上就要到三八妇女节了，不是女生节，不是女神节，也不是女王节。 International Women's Day 全称联合国妇女权益和国际和平日，是为了消除暴力与不公，争取和保护女性平等权利而设的节日。在这个特殊的节日里，我想介绍四位对我很有启发也非常钦佩的女性 icon， 并从她们的 style 中获得灵感，打开脑洞，搭配四套普通人日常生活中也能应用到的穿搭造型。用到的单品我没有大肆采购，而是尽量都从现有的衣橱里挑选，希望能由内而外的给大家一点灵感，说不定能让你沉睡在柜子里的旧衣服重获新生，也说不定会给正在迷茫沮丧的你一点重新振作的动力。那就让我们赶快开始吧。首先想跟大家介绍我的偶像，人称臭名昭著的 RBG， 美国最高法院大法官 Ruth Bader Ginsburg， 也是美国联邦法院有史以来第二位女性大法官。她人生几十年的职业生涯中都在为性别平权而努力，在立法层面推动男女同工同酬、平等就业和受教育。她常常在最高法院做出荒唐判决的时候发出愤怒的抗议，在庭上大声说出我不同意 I dissent， 因此而得名 The Notorious RBG。 80多岁的 RBG依然能够做20个俯卧撑和300秒的平板支撑。他的同名纪录片 RBG 还获得了2019年的奥斯卡最佳纪录片提名，对他的故事感兴趣的小伙伴们可以去看看。这位最酷最朋克最传奇的超级英雄奶奶这些年在网络上爆红，时常出现在各种 meme 和表情包里，时而以80几岁的高龄硬核举铁，时而头戴皇冠化身女超人。而最令人印象深刻的还是他标志性的形象，一袭黑色的大法官袍，梳理利落的头发和端庄又有气场的大剑首饰。黑色大法官袍象征着威严，与男性大法官不同的是， RBG 常常搭配一些很有存在感的首饰，让她看上去多了女性的优雅和端庄。她常搭配的蕾丝领口恰好非常符合今年流行的翻领娃娃衫元素，想要把这种看似可爱的设计穿出不甜腻的成熟感，就是很有趣的挑战。 Musée 的这件在版型上比较简单利落，突出了领口的重点，随意又不失精致，帅气中也透着浪漫。我选择了存在感很强的金色和孔雀石首饰来搭配，带有一丝丝复古优雅的华贵气息，也去掉了娃娃衫自带的幼稚感。那么朋克的老奶奶怎么可能这么中规中矩呢？所以下半身我选择了一条宽松的牛仔裤，中和掉了严肃感，而添加了一份不羁和随意，也让整身搭配在日常生活中更具有可穿性。脚上再蹬一双马衔扣的乐福鞋，用踩脚托的方式去穿，既呼应了孔雀石的复古感，又衔接了牛仔裤的随意感。第二位 icon 相信没有人不认识她，就是奥黛丽·赫本。赫本在荧幕上塑造的经典形象让她成了优雅的代名词。赫本的童年一波三折，然而自强不息的精神和对艺术的热爱让她成了20世纪最伟大的女演员之一。而荧幕外的她一生都致力于慈善事业，被授予联合国儿童基金会亲善大使，足迹遍布拉美和非洲，帮助当地的孩子们募捐和争取援助，即便晚年身患重病依然不忘去探望面临饥荒的儿童。以身作则示范了身为公众人物如何正确运用影响力，即使脱去华丽的戏服，这份由内而外的善良和修为依然让她成为了大家心目中真正的公主。我今天选择的穿搭灵感来自他的代表作《罗马假日》。他在片中饰演逃出皇室、享受平凡生活并邂逅了美好爱情的安妮公主，衣着的朴素简单和公主的优雅纯真气质是重点。赫本在片中的短发十分清新，于是我把头发简单盘了起来，上衣选择纯棉材质的简单衬衫，露出手腕和脖子，让人看上去利落精神。为了不显单调，我搭配了 Missoma 的罗马钱币造型项链，独具匠心的手工粗糙感刚好呼应了古罗马的文化气息。耳朵上的 chubby 小耳钉不会太显眼，却透着一点圆润娇憨的精致。下半身我搭配了一条米褐色的长裙， A 字的裙形比较挺阔，下摆的不规则设计增添了一点独特感。我刚好在衣柜里翻出了一条之前在罗马买的皮带，把它系在腰间，并把上衣塞进裙子里，让整个造型看上去更加利落不累赘。随手拎一个小竹篮，可以随身放一些小东西，也不破坏简单朴素的返璞归真田园氛围。说到现实中逃出皇室的叛逆公主，我就必须 cue 到下一位icon 了，就是戴安娜王妃。她虽然少不更事，被当成个傻白甜安排加入皇室，但幡然醒悟后，她并没有在皇室和公众的巨大压力下委曲求全，成为一个隐忍却没得感情的傀儡娃娃，而是叛逆的选择反抗，不懈的追求生而为人的自由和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最打动我的不是她在世纪婚礼上娇羞的微笑，而是媒体镜头下她私下穿得像个假小子时倔强不服输的眼神。之前 Vogue 还做过一期专题，由 Hailey Bieber 复刻了 Diana 的一系列穿搭以表敬意，我选择的也是这样的一套穿搭。上身是很有 80s 风格的美式复古卫衣，宽宽松松
松、舒舒服服、毫无束缚，还自带做旧效果。戴安娜经常被捕捉到穿着类似的衣服去晨跑或购物，搭配的牛仔裤也有做旧的刷色效果，同时采用了硬朗的版型。其实戴安娜以更随意的 leggings 加运动鞋装扮出现的时候也不少，不过今天我挑选了西部靴来增添一点造型感，同样的也可以加入一个宽松的西装外套来抵御还不太温暖的天气，整体造型毫无束缚，非常放飞自我。戴安娜在照片中双手插兜，潇洒而不羁，整个人散发着少年气，没有洋娃娃般蓬蓬的纱裙，没有蕾丝花边，没有精致的礼帽，也不需要保持无懈可击的完美微笑，唯一一个随意的小耳环好像说漏了嘴，泄露了王妃的身份，虽然她最终香消玉殒，留给我们的故事却短暂而真实。最后一位 icon 是来自巴巴多斯的女企业家，年纪小的小伙伴可能不知道，她早年还是一位歌手，出道就爆火，专辑张张白金，拿过9个格莱美，13个全美音乐奖，14支冠军单曲，6项吉尼斯世界纪录，扫遍各大排行榜那种，是21世纪全球唱片销量最高的歌手。她的才华无需赘言，可能是音乐圈已经玩成王者，没有挑战了，她又开始把副业搞得热火朝天，以大家耳熟能详的美妆品牌 Fenty Beauty 为首的副业为她带来了6亿美元的身价，成为全球最富的女歌手。她的创业遍布运动潮牌、内衣等各个领域，不仅做什么火什么，而且她耿直又刚的性格也非常的圈粉，是个十足的 bad girl， 却也十分可爱。常有人说女孩子不需要有大出息， Rihanna 告诉我们，女孩子不仅可以有大出息，而且可以野心十足，不仅满足于一个领域的成功，还能不断突破自我， slay 到你惊掉下巴。她给我灵感的是这套穿搭，其实浑身鲜艳的大橘子色十分出彩，不过我日常比较少有这么鲜艳的衣服，所以从衣柜里找出了低调一点的米色系来代替，打底的是大腿开叉的针织裙，上身是超级暖和舒服的羊绒高领毛衣，搭配一个炸鸡外套，不管外面多冷都不怕了。养生女孩可以选择过膝靴，如果有同色系可能会效果更好。这身的重点毫无疑问就是大量的金色饰品，我把几乎所有的金色链条项链都迭代到了一起，手腕上也是配套的金链，还有迭代的金色戒指也非常重要，加上耳朵上的大耳环是 bad girl 的标配，这样全身同色系的服装有饰品支撑就不会显得单调，而大量金饰的运用有同色系衣服的衬托也不会显得过于夸张和杂乱，形成了恰到好处的平衡。好啦，今天做了一点不同于以往的尝试，当然除了我介绍的四位，人类历史上还有千千万万杰出的女性值得成为我们的榜样，我们可以模仿她们的穿着，更该汲取她们的精神，勇于发声，敢于尝试，不畏压迫，无惧偏见，满怀希望，充满野心，铿锵前行，自强不息。祝每一位女性都活出自我，光彩熠熠，节日快乐。